遇到突发情况没有和埃及老婆去看熊猫，但是我们去了博物馆，去了大唐不夜城，直接给老婆玩嗨了，回去走路腿都打颤。早上起床我俩小腿都痛，因为爬山。由于乳酸堆积，小腿疼痛，已经不想起床了。但是为了看熊猫，我们拼了。我们这个酒店对面还是交通大学，我的妈呀！那地方的？现在眼里只有熊猫。蓝松大雁塔，我们到了。我就想不通，就这蓝松大雁塔有啥好看的？西安已经下雨40天了，再继续下雨，大雁塔都要发霉了。你看，这是我的，你的呢？我的，me too。我俩刚还玩呢，然后现在我发现公交车去大熊猫那个馆还有2个小时，刚才给他说了。我们现在就要等2小时。我订了一个博物馆的票，然后我们看完博物馆去吃饭。我有一个条件。OK。对。我这个是高的4万，我想拍照。他有个网红的机位。我跟你拍视频。OK， 我也给你拍。他看了一个网红，他想发到抖音上面。OK。走，晚上我们找漂亮的地方给你拍摄视频。走吧，我们现在去博物馆，预约了陕西博物馆的票。走，然后我们去吃饭，看完博物馆就去吃饭。下雨了，下蒙蒙雨，很小的那种，跟毛尖儿一样。那不会都是排队进博物馆的吧？都已经到了，一会儿问一下。我现在着急上厕所啊！我的妈呀！哎，你好，这是都排队进博物馆的？我的个神呀！这排队，我的个神呀！先上个厕所啊！上个厕所。但是我发现了一件致命的事，没有按照预约时间是不让进去的。我们预约的是下午4点。那我们为什么现在才来？我以为他让进。你废了啊！你出，我出。你出，为什么？哼！我带你去吃好吃的，你能原谅我今天的错误吗？我去看。吃饭，走吧。哎，哥，必胜客在哪？必胜客在3楼。哦，3楼。谢谢。遇到好看的让我拍视频，他要发到埃及。Cool。必胜客在哪儿？我转了一圈没看到啊！我靠。哪儿？哦，这还有个飞人呢！我的妈呀！那一会儿去吃完饭去拍照。我找到必胜客了，这地方真棒。漂亮吗，妹子？在那儿。什么？可以。这中文让你用的我都听不懂，看到啥了这么开心？喜欢这个。当我还是个孩子的时候，我非常兴奋。看到童年喜欢的动漫，眼睛都不眨一下。什么？披萨？他不知道我点了披萨。好吃啊！这个鸡块还有点蒜香味儿，好吃呢。上面撒点椒盐啥的。你好，咱们汉堡。这个给你，这个肉多。你拿这个给你。哦呦。我老婆，这个手戴着手套，拿这个手吃，我也是服了你了。你好，咱们披萨。好，谢谢，不客气。怎么这么长？给你，这怎么这么长？这啥玩意儿？这啥呀？这咋都拉丝了？这个。啊，你还会吃的很。这样。
我妈，有点腻这玩意儿，这是芝士吗？吃着太腻了。但是给我老婆吃爽了，看她多开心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让他喝点红茶。埃及那边喝红茶放一大堆糖，这个没放糖，看他喜欢不？你喝个红茶，给你喝成这个样子。好，吃好了，回酒店回家休息。他只知道回家2个字，酒店还没学会。米娜，你看，看到了不？那上面，不的，我的妈，太美了，这上边。我拍个视频，店员以为我发疯了。呸！嘿，咋不玩？把我照的跟好不是？哎，他怎么正常着呢？走吧，我们回酒店休息一下。拖鞋呢？拖鞋。Thank you。博物馆玩喽，走。找到了，他这牌子对，望不到腿儿。我们到喽，陕西历史博物馆。应该不喜欢这儿，因为这儿不好玩儿。我们就大概看一下。刚进来就看这大狮子，这大狮子听说是武则天他妈陵墓那儿的。这还有个大屁股。我老婆也说像。这是以前的乐器。哪个那儿？嘣嘣嘣嘣嘣嘣，明白。我和美娜呢，属于是走马观花，有很多有名的这些东西啊，我们都不会，不知道，这水平有限。大家如果想来的话，真的可以提前预约一下，这里面东西还挺多的。这件我认识，我的妈呀！我就认识这一个。这谁要拿着这？那不得权力滔天。这个东西是以前将军和皇帝一人一半，然后可以调用军队。明白？之前的兵马俑上面是有颜色的，等一会儿你就能看到了。来喽来喽！后面就是秦始皇里面出土的铜车铜马，当时在兵马俑没看到，跑陕西历史博物馆看到了缩小版，也算弥补了遗憾吧。走吧。我参观完秦汉馆，我们就上2楼，不知道2楼有啥。你喜欢什么小动物？狗。狗？怎么？看到了吧？小狗。这小狗可太逼真了。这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，但是我可以给你表演一下。我们现在到了第3台。该说不说，学的真像，我也来尝试一下。不要。 3个逛完了，我们看大唐不夜城去。给他吐的，我们爬完山下完楼梯得扶着走。我们要走喽。先吃饭，然后我们去大唐不夜城。3块3块。饭后甜点，这个可以吃的。哪里 ？Yes， 可以吃的。老婆不知道这是能吃的糯米纸，直接惊呆了。我的妈呀！那儿有个音乐喷泉开了，我们还在路上呢，跑一下，跑一下。看不到，我的妈！这个还没杭州那个漂亮，水只会上下，不会拧动。
这里只是开始，我们往那边走才是最漂亮的地方。够了。我也是第一次来，挺漂亮的。好的，来给你来个合影，这是我们烂松大雁塔。不能再玩了，赶不上不倒翁小姐姐了。我老婆这海拔看不到啊，差一个头。只能我独自欣赏美丽的小姐姐了。想把手机给小哥哥，可以帮忙拍视频的。Nope. Nope. Nope. 咋整的？是我摄像头花了吗？老婆太小只了，就剩个头在外面。谢谢哥。谢谢。碰到有人吵架，满嘴大糖养烟。我老婆，你说啥呢？我咋给人解释呀？什么意思？我没办法说。别皮。给你解释一下，说话。我给你解释一下，他们说什么。老婆听到我的解释都惊呆了，我笑到了失声。哎呀！刚才让不倒翁小哥哥把我手机拿着，现在我想让小姐姐拿一下，这雨下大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回酒店。回家。我回家。回家。走。什么？包。用包。哦，那你呢？他把包给我挡雨，自己用什么？你还给我？那你呢？你呢？你呢？喂，你呢？然后答应老婆给他拍视频发抖音。1、2、3。1、2、3。1、2、3。1、2、3。老婆也玩疯了。嘿。1、2、3。我不是爱散步吗？散步，我现在把它散成瘸子了。今天给你小子逛的会打战。谢谢关注。